刘邦一连杀了七个王，屠尽功臣，唯独对此人不敢杀，还很听他的话。在以前，许多帝王都有着一颗爱猜忌的心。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刘邦，他在晚年的时候就特别喜欢猜忌他手下的将领，特别是那些异姓，王韩信、彭越等都先后因为被怀疑而被杀害。不仅如此，就连原来对他很好的萧何都被刘邦猜疑，还好萧何故意弄坏自己名声才躲过一劫。本来他还想把称职的樊哙杀了，后来受到陈平的保护，樊哙才没有事。大家可能知道，张良虽然他的功绩比不上我们经常所看到的萧何、韩信，不过他其实是出汉三杰之首，因为刘邦在提到他的名字的时候都是用他的敬称，这么大的荣誉可是别人都没有的，所以这让人感到很惊讶。后来我们知道，也只有张良一直得到刘邦的信任。不仅如此，刘邦的妻子吕后也非常的尊敬他，虽然刘邦的疑心很重，但是他始终没有把张良作为一个需要重点看待的对象，这是为什么呢？这里就有几个很重要的原因。第一，张良这个人他本身就比较有才能，而且他不贪图权力，虽然他的计谋都很厉害，但是他对权力看得不是很重。刘邦也觉得自己在谋略方面是比不上他，可见他是一个比较神奇的人物。后来他没有做官，可以说是刘邦借来的军师了。第二，就是因为张良在帮助刘邦的时后，不是为了施展自己的大略，而是为了想要报仇，推翻所谓的秦王朝。他的父亲本来是韩国的一个宰相，后来秦朝灭了韩国，而张良就一心想恢复韩国。有学者认为，张良是因为父亲死了，他没法接着当相国，而他的出身是武士相韩，当这个身份落空后，加上当时刺杀已经成为一种政治风尚，所以张良想刺杀秦始皇是在情理之中的。当时不止张良，六国贵族都对秦始皇恨得咬牙切齿，他们中不乏有想复仇的，但更多的却是利益。而张良作为如此聪明的一个人，在六国贵族中属于翘楚，他的格局不可能这么低，也就是说复仇只是一种政治借口，他真正的政治诉求是恢复韩国。既然他的政治诉求是恢复韩国，跟刘邦的政治诉求完全不同，所以他不可能威胁到刘邦的地位。第三，韩信是刘邦的救命恩人，刘邦想杀他也得摸着良心想一想这样做妥不妥。当然良心这个问题刘邦是不用担心，反正他也没有，但对张良不一样，张良聪明又缺乏称帝的野心，又是救命恩人，应该是三方面的作用让刘邦觉得留下张良比较好，于公于私都有好处。第四，就是他比较会懂得观察别人。汉朝刚刚建立，刘邦进行论功封官，封上了很多个功臣，其中一个就是张良，但是还是有很多人没有被封上的，底下议论纷纷，很多人都表示很抱怨。这时候张良马上站出来劝议，他说既然成功建国，就应该对有功者进行挨个奖赏，如今受封赏的是您喜欢的人，您不喜欢的人都杀了，这样肯定会有人对你表示怨恨，群臣必定会动乱，您能睡安稳吗？听了他的建议以后，刘邦马上封赏那些平时怨恨的大臣，无形之中化解了一场危机。第五，就是他帮助了吕后的儿子刘邦，后期想立戚夫人的儿子为太子，想要废掉吕后的儿子。听说这件事后，吕后非常害怕，所以张良就帮助了他，请了当时最有名望的四公来镇场，让刘邦以为民心向背不可违逆，就无奈的放弃了立戚夫人的儿子为太子的想法。刘盈也成功的当上了太子，所以吕后对他非常感激。说起来在废立太子上，刘邦还是听了张良的话，说明张良其人心机深不可测，在三杰中只有萧何、张良躲过一劫，萧何自毁前程，而张良则是心机太深。通过以上几点，我们就可以看到，张良不仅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人，而且对权威不贪迷恋，还懂得见机行事。他不去参与权谋的斗争，知道待人处事的原则，所以他能够独善其身，再后来还被授予谥号文成侯，说明
他是个很厉害的人。后来张良还在黄袍山那里隐居下来，修建了书院，叫孩子们读书。后人为了纪念他，还帮他修建了石墓，以此表达对他的敬仰。